看一看这个那么美的天空听一听这个海声感一感觉这个那么舒服的海风你就会知道真主是全能的是他创造了这一切他创造了天和他创造了地 是他创造了天和地之间的全部东西。看一看，在空中飞行的鸟是多么多颜色、多么漂亮的。看一看，在海里面、海洋里面生存的是物，是多么多种类的。真主创造了一切，他是全能的。真主创造了时间，而创造了空间，所以他不需要他们养。 因为他是他们的创造者，真主是全能，还有他不需要任何东西的。而当你们觉得低落的时候、伤心的时候呢，看一看这些真主的创造物吧。这个也是一个，也是其中一个，呃，学者们的穆斯林学者们的一个休息的方法。 بارك الله فيكم جزاكم الله خيرا السلام عليكم ورحمه الله وبركاته